没错，阿明是我的兄弟，他失恋了。是的，就是这么痛彻心扉。作为他下部的兄弟，我经历过他四次失恋，这一次显然是最严重的一次。他俩好了七年，他不辞而别，这是他俩的定情歌曲，我已经陪他唱了20多天了。怎么让他好起来我也不知道，因为他问我的问题我回答不了。阿古，他说会跟我到永远，说好的永远呢？回答不了。说好的永远呢？说好的永远呢？我真不知道这个问题，回答不了你。永远呢？回答不了你。阿明，阿明，阿明，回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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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干嘛呢？说好的永远呢？说好的永远呢？哥，来来来来来，别弄了，别弄了，别弄了，回去回去啊，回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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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，啊啊，阿明。干嘛呢？别犯傻了，回去吧！我干嘛呢？阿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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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说好的永远呢？对不起啊，永远呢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，走走走啊啊！不是，阿明，说好的永远呢？阿明，阿明大哥，对不起，不是我兄弟他喝多了，不是，今天所有的酒钱都算我头上，行吧？都算我头上啊！都伤我，走吧。我不走，回答我，说好的永远呢？永远呢？你要是不走，今天就是你的永远。阿明，阿明，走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阿明。够了！哎，你看着我，看着我。天涯何处无芳草？老在一根草上吊死是吗？好马不吃回头草，做匹好马行吗？我不是好马。天涯根本没有芳草。他说会跟我浪迹天涯，直到永远。说好的永远呢？他妈又转回去了，醒一醒，阿明，能不能醒一醒？我不行，我死活都不行。你不行，老子不行啊！我陪你喝了20多天了，卡都要刷爆了。行，你继续永远，你慢慢的永远，我真陪不起了。没人要你陪我。你刚刚说什么？你在跟我说钱的事是吗？我会还你。你给我滚！失败了就是失败了，听不明白啊？认栽不怂懂吗？说好的永远呢？压根就没有永远。人走了，结束了，明白吗？有，我说有就有，我说有，有有有有有有有，有有。Thank you.
你说有永远吗？有。那你是不是跟我一样心碎了？我跟这电影里一样，古埃，所以我觉得还是有永远的，因为对我来说，永远可能是明天，也可能是后天。你也跟我一样啊，嗯？哎，他怎么了？他不是说了吗？心碎了。疼挺好的，疼证明你还活着，是不是？我现在每天也特疼，但你知道我更害怕什么吗？我怕哪天不疼了，所以活着得开心一天是一天，是不是？嗯，哭什么呀？来来，唱歌唱歌。你们说有来生吗？妹妹，你这问题也不小啊。你们觉得有吗？我觉得有。你怎么确定啊？我确定。因为我就是来自前世，现在就是我的来生。你演鬼片呢？上一世，你在清朝，我认识你。我们住在海边的一个小城市，我在银匠铺当小工，做各种首饰。你呢？跟着你爸在船上打鱼。我漂亮不？没有谁在漂亮。喜欢你的人很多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而追求你的人太多了，我只能远远看着你。我为你做的一枚戒指，但我没有机会送给你。后来，你爸把你嫁给一个有钱人，我很生气，一病不起。但我发誓，来生我一定会找到的。我不信。相信我，相信。他之前也是这么跟我说的。说什么？今天太晚了，明天再联系你。哦，还有，你人很好，是我配不上你。那还有说什么？我要是先认识你，我一定追你。你一个人可以过得很好，但他不行。
莫过于他自己都忘了，他应该自己都忘了，他是先认识的我，然后才认识的我闺蜜。然后呢？然后我告诉他我得病了，他想多了，说我没钱，然后就把我拉黑了。所以才给我这个机会。人海茫茫 ，KTV 这么大，我找你找的好苦。好苦。你怎么证明啊？100多年前，为你打的这枚戒指，现在允许我为你戴上了。100年前就是这个了。时间变化，上辈子我不长这样，你也不长这样，他也不长这样。那你怎么认定是我呢？无需解释，没那么多理由，是吧？是。来来来，你刚演特别烂，你说的话也都特别假，你知道吗？但是谢谢，我知道你是为了让我开心。不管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、大大后天，我都会陪着你。咱这时间到了还续吗？续。续多久？永远。你先唱上。不说永远了，不说此刻吧。咱俩的时间还能续吗？